这次啊，真的要谢谢你帮我这么大的忙。客气什么呀，宝莲？哎，你说那家餐厅在哪呢？哎呀，去了就知道了，那家餐厅可特别了。哎，等会，宝莲，这个我妈昨天下午啊给我打过电话，叫我晚上一起吃饭。我刚刚忙事都忙岔了，现在又约你一起吃饭。哎呀，要不你打电话回去跟阿姨说一声呗？现在可能买东西呢，我一时半会儿也联系不上她。哎呀，这也是我最头疼的地方。崇明，你会不会觉得我这个人不太好相处啊？啊？哎，宝莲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呀？如果你不认为我很唐突的话，我想接阿姨一块儿出来。啊？我们？是啊，你看，我这衣服也换好了，餐厅也订好了。现在你跟我说你约了阿姨吃晚饭，所以依我的主意，咱们3个人一块儿吃晚饭好不好？宝莲，不要了吧？这我跟你俩一起吃饭，我妈在不方便。再说了，我们3个人一起吃饭，觉得不自在。我不会不自在。妈，和你们年轻人在一起有什么不自在的了？不过妈不想去，你们去吃就可以了。妈，你怎么来的呀？阿姨，怎么是您啊？啊，你们俩认识啊？我刚才不小心撞了阿姨一下。他撞了我一下，就道歉了老半天。我呢，也跟他唠叨了老半天。哦，这孩子挺懂事的。阿姨，其实是您人好，都不跟我计较。说老半天，你也不给介绍介绍。啊，妈，她姓方，叫方宝莲，是我的一个客户。啊，方小姐你好，我是崇明的妈妈。阿姨你好。你好，你们俩认识多久了？我和崇明认识好几天了。哦，那你们俩吃过饭吗？啊？吃过，上回是他请我的，今天我要回请他。你们俩请来请去，很好啊，很好。那哪天你到我们家来坐坐，我请你吃饭。妈，不要了吧？干嘛呀？你的朋友，我请他吃饭不可以呀？阿姨，要有机会，我肯定上你们家拜访您。要不您今天给我个面子，咱们3个一块儿吃饭吧？好倒是好，不过你看我连衣服都没有换，要不这样吧，你们俩跟我一起回家吃饭，我买了很多的菜，不吃也容易坏掉，是不是？妈，不要了。宝莲刚刚已经餐厅订好了啊。啊，餐厅可以取消的。啊？那倒不用，那你们去吃，你们去吃。阿姨，今天能碰上您真的是缘分。那个餐厅随时可以取消的。要不这样，上你们家露2手，其实我也会做菜的。啊？好啊，好，就这么说定了。我去开车，你们等我啊。哎，好，等你啊。哎。妈，你看着我干嘛呀？过分啊！交了女朋友也不跟妈说。哎，妈，你误会了。什么误会啊？今天要不是我亲眼看到，我还蒙在鼓里呢。可我说实话，跟他交往多长时间了？有没有见过他父母啊？瞎说什么呢？我跟你说真的啊，她不是我女朋友，她只是我客户公司的一个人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第一次见到她的时候啊，我跟她吵过架。好啊，不打不相识啊？妈，你怎么也这么说呀？这敏君也这么说过的。敏君跟他认识啊？哎，他是敏君的同学。哦，原来是敏君介绍的。哎呀妈，你越扯越远了。我跟你说，她真不是我女朋友。你别着急嘛。
反正啊，你现在有女朋友了，这是好事儿啊！不急啊，我们回家慢慢谈。走呀！方小姐，你和崇明到客厅里坐一会儿，我这里来收拾一下。哎，阿姨，让我来。那怎么好意思呢？你是客人呀。可以的，以前我妈在的时候，这些活都是我干。自从我妈去年没了，我就很少在家吃饭了。能用上这些家里的碗和筷子，我觉得特别的温暖。阿姨，我都好久没洗碗了，你就让我来吧。哎呀，妈，宝莲要洗就让她洗吧啊，我们过去坐会儿。行，客厅坐会儿，我很快就好。辛苦了啊。坐这儿。还瞒我？妈，你看你什么表情啊？别嬉皮笑脸的，我才不相信你们俩刚认识。真的刚认识？你们俩刚认识，你怎么可能让他给我洗碗呢？哎呀，人家乖呗。他是乖，但是你们如果没有到那个程度，怎么可能呢？妈，你看你又扯远了啊！哎，崇明，妈问你，你对他有没有这个意思啊？完全没有，妈啊，我跟他只是普通朋友。如果妈再胡说的话，那我以后不跟他见面了。哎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翅膀硬了是吧？妈，我刚刚啊一直在观察他，我觉得他人蛮乖巧的，而且在工作上还可以帮上你的忙。这女孩子不错，你考虑考虑啊。妈，再这么说，我真的生气了。这有什么啦？这结婚是早晚的事嘛。你不是一直说妈妈在家里一个人很孤单，没人陪我，那你就找一个女孩子来陪陪妈妈，怎么样啊？阿姨，碗洗好了。哎呀，要不给你们沏点茶，帮助消化？你别忙了，赶紧坐下来，来坐。哎呀，我很快的，等我。哎呀，多好的女孩子！像这么好的女孩子现在不多了啊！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你知道什么呀？啊，你是不是觉得我现在还想着明君呢？妈，我跟你说没有。没有？那最好啊！你证明给我看啊！把这么好的女孩子给我娶回来。妈，那娶人家也必须先得交往。再说了，这人家也当我是普通朋友，你这么着急啊，就会把人家吓走的。吓什么呀？现在年轻人都流行自由恋爱嘛，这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呀？茶来啦，阿姨。阿姨，冲你谢谢你哦，方小姐。阿姨，直接叫我宝莲吧。现在崇明都直接叫我宝莲。哦，好，宝莲，你和我们崇明，就是业务上来往的还怎么样啊？挺好的，崇明在业务上特别配合我，我特别谢谢他。哎呀，崇明啊，比较耿直。从小呢，他跟我这个母亲啊相依为命。不过他书读得很好的，也很少出去应酬的。就是他嘴巴有点笨，不会说好听的话。阿姨，不会的，他这种个性我挺欣赏的。现在嘴皮子好的男人啊，都靠不住，像他这种脚踏实地的，我才最钦佩了。崇明不仅人好，工作能力也强，我觉得他挺好的。我和他母子这么多年，还不曾发现他有那么多优点，今天都让你说出来了。妈，我跟你说，我这优点挺多的，只不过在你眼睛里啊，我这个儿子啊，什么都不是而已。傻孩子，怎么会不顺眼呢？其实妈在外面一直夸你，说你怎么优秀，怎么孝顺，妈以你为荣。阿姨，我刚认识崇明的时候，我不太了解他，我就在想，他这个人对人对事都这么认真，
他的父母一定特别的严肃。我真的没有想到，阿姨说话这么风趣，人又这么好。哎呀，我挺羡慕你们的。真的？嗯，那你觉得好，以后要常来啊。啊？哎，你不是一个人住吗？又没人给你做饭，不如，天天跟崇明到我们家来吃饭。妈，你这说什么呢？我说的是实话呀。宝莲啊，如果你肯来啊，阿姨很愿意，也很欢迎。阿姨，要我天天来，我可真不敢。但是我答应你，只要一有时间，我就来陪你。啊，那就这么说定了。嗯。宝莲啊，我还有一点事要处理，我先回房间了。好，那这样的话，阿姨、崇明，我就不打扰了。阿姨，今儿谢谢你。崇明，你带宝莲出去看看电影，或者喝喝咖啡什么？妈，我真的要处理公事。阿姨，你就别逼他了，男人以事业为重是对的。那崇明，你送送宝莲啊。啊，不用送了，我车就在楼下呢，很方便的。啊，那我送他去门口吧。哎，走了，阿姨。你常来啊。嗯。真是越看越喜欢，多好的女孩子！要是我们崇明能娶到这么好的媳妇，那真是我们王家的福气呀！你高兴了啊？可是我不高兴了。你干嘛不高兴啊？你这么做会让人家误会的。什么误会啊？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抓紧了。抓紧什么呀？我跟你说过了，本来我之前不认识她，是敏君的同学，这敏君让我帮忙。可是这女孩子不错的。哼，是不错。哎妈，你是不是觉得她长得挺漂亮的？这个工作能力也挺强，又会洗衣服，又会做饭。对呀。这个性格也挺温柔的，是吗？对对对。那可是你的感觉。那多好啊！是很好啊，但是我对她一点感觉都没有。好了妈，我真的有工作去做了。崇明，这孩子，我感觉宝莲对我们崇明有这个意思的。如果他没有这个意思，哎呦，那我什么时候才能抱上孙子呀？这个真是有办法了。阿姨，不好意思啊，让您久等了。没事，我叫你出来，会不会耽误你啊？哎呀，不会的，怎么不到家里聊呢？我今天有事跟你说，我觉得在这儿比较方便。好呀好呀，那咱们坐吧。哎，你也坐。这么急找我，有什么事啊？敏君啊，有一个叫宝莲的女孩，你熟不熟啊？熟呀，她是我高中同学。她昨天来我们家吃饭的。真的，阿姨？哎呀，那一定是崇明让她去的。我刚跟少华说呢，我想啊，把宝莲介绍给崇明。你也这样想啊？那阿姨直说了啊。宝莲这女孩吧，我挺喜欢的。她聪明、能干又懂事，而且事业心也很强的。她是个大好人，阿姨。在你眼里啊，什么人都是大好人。其实敏君啊，是你人好。阿姨，我有什么好呀？是您不嫌弃。您是不是想让我去探听一下宝莲的口风？我觉得吧，宝莲对崇明的印象不错。好呀。那崇明怎么说？哎呀，坏就坏在他这儿了。他对这件事情一点都不上心。你说再加上他那臭脾气，我都要气死了。那他到底怎么说呀？他说，宝莲条件不错，但他又说对他没感觉。
得，在他的心里哎呀，阿姨，您就别提我了。这事儿可千万不能告诉宝莲呀。虽然崇明知道你现在是他的大嫂，但是他一直想找一个跟你一样好的女孩子。哎呀，阿姨，我有什么好呀？宝莲比我优秀多了。她比你还好啊！当然了，在学校的时候，宝莲各方面都比我优秀，而且呀，她是我们学校的校花，人漂亮、活泼又有上进心，而且啊，她特别孝顺哟。哎呀，你说的那么好，敏君啊，阿姨相信你。像这么好的媳妇，真是打着灯笼也难找啊！阿姨，我觉得宝莲配崇明真的是挺好的，无论从身高啊、长相啊、气质，真的挺合适的。哎呀，敏君啊，那你找时间帮他们俩凑合凑合怎么样？您放心吧，我是觉得他们刚刚认识，给他们点时间，让他们培养一下感情。感情结了婚以后可以慢慢培养的呀。你看你和少华多好啊，现在多恩爱啊！阿姨真为你们感到高兴。阿姨，瞧您急的，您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努力的。那谢谢你啊，客气。少康没回来，少华，你找少康干嘛呀？我得要告诉他，爸妈明天就从美国回来了。他不是总说没工作做吗？那我现在手里正好有个项目交给他做，他又不在。没事，那个项目你交给我来做吧。不行，你工作量太大了。没关系，我不像你有家室的人，工作量大对我来说是件很好的事情。其实说真的，崇明，我倒希望你跟我一样，早点有个家室。你过来，我有事要跟你说。上次你说的邀请敏君一起吃饭的那个朋友姓什么？姓方啊，怎么了？对，方小姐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说，如果你觉得这个方小姐还不错，我建议你们两个试着交往一下。少华，这是在办公室啊，我只想谈公事，不想谈私事。崇明，我不是要干涉你的私事，我只是觉得……好了，少华，我知道，你这是关心我嘛。说真的，公司有了你，我轻松了很多。好了，少华，别多说了，这么再说下去，有人会不高兴啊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今天有事要先走。你如果干完了手头上的工作，也早点回去吧。少华，也坦白来说，我不想那么早回去。为什么？我妈这个人，阿姨怎么了？她啊，哦，我知道了。今天早上我出门的时候，敏君跟我说，阿姨给她打了个电话。什么？她给敏君打电话？嗯。哎，妈，我回来了。你回来了？你吃饭了吗？啊，我吃了。妈，你吃了吗？我当然吃了。啊，先回房间。哎，崇明，啊，你今天在哪里吃饭？我叫了外卖啊。啊，你叫外卖啊？啊，你没有带宝莲到外面去吃啊？我太太干嘛呀？我在公司加班呢。哦，我还以为你陪宝莲到外面去了呢。妈，我跟宝莲只是普通的同事而已，你别老硬把我们扯在一起，他万一扯成真的怎么办？哎，扯着真的好啊！今天我还……哎呀，我知道妈，你打电话给敏君了是不是？你想叫敏君来撮合我们宝莲？你怎么知道的？哎，少华说的。这少华，这事跟你说干嘛呀？妈，
我跟你说啊，这找女朋友呢是我自己的事情，啊，我不想第三者来掺和。什么？你说我是第三者？我怎么是第三者呀？我是你妈呀！妈，对不起啊，我说错话了。我不是说你第三者，我只是……你只是什么？我知道你故意气我，所以不愿意结婚，对吗？但你知道我的感受吗？你根本没有把我当成你的妈。妈，你别这样行不行啊？什么事情都可以勉强，唯独感情不可以勉强的。你就让我自己处理自己的事情，行不行啊？那你要处理到什么时候呀？那你自己的感情呢？不是也是自己在处理吗？那为了自己的感情受了那么大的罪，难道你不难受啊？我和你爸爸的事情，跟这件事情完全是两回事，你怎么可以扯在一起？妈！我们可到家了，还挺干净的。行了行了，在国外的时候天天嚷着要回来，这一进门就摸，检查什么呀？瞧你说的，好像我是个恶婆婆似的，好像我就像那白雪公主里的后母。奶奶，这次看见白雪公主了，我觉得你挺像白雪公主的，怎么会像后母呢？你瞧瞧，我们英杰多会说话，哪像你？难怪奶奶最疼英杰了，是不是？妈，我算是看出来了，这回您把她带到美国去啊，可是把她给宠坏了。少华，我就这么一个孙子，我不宠他宠谁啊？那妹妹呢？妹妹在屋里睡着呢。那我去看妹妹啦。好，快去吧。去吧。哎呀，哎呀，还是家里好啊。是啊，哎呀，回家的感觉真……我们这段不在家，家里都怎么样啊？家里情况挺好的，就是玉梅阿姨不太好。玉梅怎么了？玉梅阿姨病了好几次，去检查身体，说是除了心脏病之外，还有糖尿病。哎呀，光耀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之前你不是跟我说玉梅只有心脏不太好，怎么现在又有糖尿病了？你是怎么照顾的？我哪有什么照顾啊？我不是就在外边给他们母子俩找了套房子吗？那怎么行呢？崇明每天在公司里忙，把玉梅一个人丢在家里，你也真是的。妈，您这么一直怪爸爸，不太像您以前啊。难不成把玉梅阿姨接到咱们家来住啊？这有什么不行的？我们家房间这么多，再说玉梅住进来，还可以跟我做个伴呢。其实少华，凭良心说，妈对那个玉梅啊，实在没那么大成见。撇开别的不谈吧，她住进来，我至少可以跟她做个朋友嘛。你说是不是啊？你看没有，你妈呀，那个心胸一直都这么宽广。你别捧我，我没那么宽广。我只是认为，身为一个女人，在你的背后应该让你没有后顾之忧，这样才像个贤内助啊。对，我就是这个意思。其实我一直认为你就是我的最好的贤内助。你知道就好。哎呦，爸，看您那么疼我妈，那我真是要好好向您学习学习，好好疼疼敏君哈。对。少华，敏君是该疼，不过妈可得先警告你啊，你疼在心里就行了，表面上你还是不能太放纵啊。想当年啊，你奶奶也是很疼我，可是表面上对我可比我现在对敏君严厉多了。哎呀，说什么呢？动不动就把妈搬出来，时代不同啊。什么时代不同？这时代再不同，父慈子孝，兄友弟恭，妯娌之间和平相处，婆媳之间融洽，这是千古不变的道理，也是我们中国人最注重的文化，你说是吧？是，绝对是。反正这么多年我也说不过你。说不过我就别说了。我看这样吧，
我们也别说这么多，我们先想想看，看看玉梅情况怎么样，我们再做决定吧。啊？嗯。哎，董事阿姨啊，你们来了，赶紧进。你妈的情况怎么样了？啊，谢谢董事长。要不要紧啊？我跟我妈说话的时候，我妈突然就昏过去了，还好我及时送她去医院了。没事了吧？医生说她的血糖太高了。血糖高？啊，她之前的心脏一直不好，那这次医生确诊说她已经是糖尿病患者了。哦，那我们进去看看吧。快请。玉梅啊，你怎么了？玉梅，我也不知道怎么了，我和崇明说着说着，头一晕就昏过去了。哎呀，身体不舒服，为什么不早说呢？感冒拖到现在。我原来一直觉得身体还不错，这次不知道怎么了，就这样。玉梅阿姨，您有糖尿病，以后就不能忙前忙后的，再把自己累坏了。要不我找个人来照顾你吧？不用不用，我的病没那么严重，不要麻烦别人。我看这样吧，光耀，玉梅身体不好，就让她搬过来，跟咱们一块住吧。何丽姐，玉梅，家里有敏君在照顾，你搬过来我们有个伴，而且也可以互相有个照应啊。何丽姐，我很愿意和你作伴。看到敏君这么孝顺，我真的很羡慕，所以也希望崇明能快些给我找个儿媳妇，这样就可以有人来陪陪我，有人孝顺我了。爸妈，你们陪玉梅阿姨聊，我跟崇明说几句话啊。崇明，玉梅啊，你希望崇明快点结婚，他也得有个对象，也要有时间交往啊。光耀，你说是不是呢？是啊。你们再休息一下啊。崇明，刚才你妈妈说的话你也听到了吧？明君啊，如果你要跟我说宝莲的事呢，我劝你别跟我再说了。为什么呀？宝莲是我的同学，也是我的好朋友，她人又漂亮，性格又好，而且她很有能力。明君，我不是说嫌弃她，只是我这心里，说实话啊，我跟少华呢是同年，我实在叫不出你一声大嫂。而且你别忘了，我们俩以前还谈过朋友呢。那都是过去的事儿了，现在我们都有了各自的生活。我跟少华很恩爱，我现在很幸福。我知道，你跟少华结婚了，我很祝福你们。但是问题是我现在如果要再找一个女朋友的话，我想按照你的类型再找一个的。宝莲跟我同一类型啊。我不认为她跟你同一个类型。你不是想找同一类型，你是想找同一个人。崇明，我把你当成好朋友，你也是个好男人。宝莲也是我的好朋友，她也是个好女人。你妈妈就很喜欢她。现在你妈妈得了糖尿病。这种病跟心情也很有关系的。如果你还沉迷在过去，那你想想，你是不是太自私、太不孝了？
你自己心里也很清楚，糖尿病人不能吃太油、太咸、太甜，更不能心情不好。你说男儿志在四方，你要打拼事业，你要工作，那阿姨怎么办？是不是应该有一个人来陪伴阿姨，照顾阿姨？宝莲的父母都不在了，如果你们俩在一起，我相信宝莲一定会像疼爱自己父母一样孝顺你的母亲。而且，阿姨她也很喜欢宝莲，会疼爱宝莲，这样不是两全其美吗？可我什么这呀那呀的，人家宝莲还不一定看得上你呢。我还得问问人家方美人有没有时间。崇明啊，我看你们交往试试，怎么样？看着办吧。进来。小华，哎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去银行路过这儿，顺路来看看你。哎，哎呀，难得你来看看我，我还是顺道来的。哎呀，也不是啦，阿姨一直让我撮合崇明和宝莲，我想今天呢就跟宝玲谈谈，看看能不能让他们正式交往。这是好事儿，你尽量给撮合成了。我想要是崇明结婚的话，爸爸一定会好好操办一下。怎么了？哎，一提起崇明，我就想起少康，你不觉得吗？少康一直还想着陈玉。是。哎呀，提起这事儿啊，我也担心。陈玉自从走了之后，就一直没有音信，也不知道他现在到底是生还是……哎呀，别想了，这事儿由不得我们，看缘分吧。对了，敏君，我跟你说个事儿。前2天啊，因为崇明的事情，少康跟我吵了一架，所以我这2天在想着要不要把我的位置让给少康。这么严重吗？哎呀，不管怎么说，少康都是你弟弟，你们再吵，你也得帮他呀。这当然，但是论工作能力来讲，确实崇明比少康要好很多。也不是差很多，你就不能让他们一个管公司内部，一个管公司外部的事儿吗？你以为做生意的事情那么简单？反正现在公司是你一个人在管，我想爸爸这么做一定是想退下来的。你是董事长，这事儿呢，既是家事也是公事，你一定要妥善处理。我知道。在这个节骨眼上，我到底要不要问那天和他在一起的女人是谁？哎，对了，难得你到办公室来看我，要不你待会儿再去找你那个同学，今天就在这儿多陪陪我。不能打扰你工作，我先回去了。宝莲，敏君，敏君，你怎么来了？新办公室是。哎，你看看我的新办公室，够气派吧？你看这外面环境多好啊！我可告诉你，现在我已经是正式的业务经理了，如愿以偿，恭喜你，亲爱的！这一切多亏了崇明，他可帮了大忙了。那你应该请人家吃饭呀。我请了好几次呢，他太客气了。哎，不过我都去他家里吃饭了。真的？我问你，你觉得崇明怎么样？崇明，好啊，人特别好，人又正直，虽然脾气倔强一点吧，不过我觉得挺有男人味儿的。
崇明工作能力又强，哎，他不是在你家公司做副总经理吗？我觉得呀，把整个公司交给他管理，他一样能胜任。没错，我也这么觉得。那你对他妈妈的印象怎么样啊？你说阿姨呀，我觉得阿姨，特别慈祥又善良，跟她在一起可舒服了。我说李敏君同学，你这是查户口呢？问完没啊？问完了。那换我问了，你今儿跑来问这些什么意思啊？你到底喜不喜欢崇明啊？这个，你不喜欢呀？敏君，说实在的，我跟崇明才见过几次面啊？我刚才都说了，他人是挺好的，不过我觉得他对他以前的女朋友恋恋不忘。不会的，他那个女朋友已经不在了，死了。差不多吧。难怪呢，难怪崇明一直不肯交女朋友，原来是这个。其实他也不是不愿意找，他就是很挑。挑？宝莲，我觉得你跟崇明很有缘分。你看，你们相遇就是缘分，然后呢，又不打不相识，这也是种缘分。你跟他的妈妈第一次见面，互相之间印象又非常好。你看，这么多的缘分在一起，难道你们两个就没想过交往一下？你问我这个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答你。该怎么说就怎么说呀，你就直说。我不知道。那你喜欢崇明吗？敏君，你又不是不知道我，这么些年来就一根筋，一直想着努力工作，拼命挣钱。以前也有挺多人追我的，但是他们都是因为我事业心太强了，自己就打了退堂鼓。所以这些年来，一个人也读惯了。我觉得我是没希望喽，都到这岁数了，连半个男朋友都还没有呢。这一个人不嫁，不也挺自由的吗？不过，通过最近的相处，我觉得崇明挺好的，工作能力又强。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喜欢他，不过对他印象很好。这2天没见吧，心里还挺惦记的。宝莲，你这个不就是喜欢他的表现吗？你恋爱了？你乱讲什么呀？这恋爱是2个人的事儿，哪有一个人说人家崇明对我怎么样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其实啊，我也不知道崇明怎么样。不过呀，我听他妈妈说，崇明觉得你呢开朗、活泼，人呢又有上进心，又有工作能力，而且呀特别漂亮。真的？你得了吧！哎呦，你别再说了，说的我一身鸡皮疙瘩都起了。本姑娘有那么好吗？哎呀，你的好我是很清楚的。我觉得崇明啊也很优秀。哎，你是不是应该给他一个机会，也给自己一个机会啊？哎呀，女强人也会不好意思啊？讨厌！哎呀，我还忘了告诉你呢，昨天啊，崇明的妈妈生病晕倒了。啊？生病了？严不严重啊？在医院还是在家里啊？你别着急，现在已经没事了，现在在家里静养呢。哦，那就好。你呀，还没嫁过去呢，就已经担心上婆婆了。她妈妈就是挺好的。
妈，你干嘛去啊？看你紧张的，妈只是生病，还没到生颠倒。哎妈，你胡说什么呢你？你一定会健康长寿的。这条路我们好辛苦，流言蜚语比什么残酷？对爱情的信仰支撑我为你付出，不管多苦都要挺得住。这场迷雾看不清做不出，怎么找到幸福？你说算了，放手以后各走各路。心痛不是辛苦付出，没到最后你就认输。我不需要谁的认同和祝福，我只有爱你的天赋。我已没退路，爱到铭心刻骨，你将我推入无尽深谷。心痛不是辛苦付出，没到最后你就认输。我不需要谁的认同和祝福。